A 股蓝筹板块的不作为，导致市场又陷入一片沉寂。不用担心，这种沉寂是有利于 A 股加速底部的构建。承受几天的下跌之后 ，A 股即将会迎来新的一轮反转。这个观点我们一直不变。首先从宏观上来看吧，尽管说美国加息现在笼罩在市场的心头，但是毕竟相对来说，大家已经对这种预期已经持续了大半年了，所以见怪不怪了。这个消息面的价值它是在递减的。其次，俄乌局势这一块到目前为止是在僵持的状态，也没出现大的乱子出来，所以呢，外部的消息面相对来说是比较平静的。其次，从盘口上来讲，最近大家很难受，难受的原因是因为市场持续低迷，没有这种赚钱效应。但是我们知道，在全球市场相对来说有一些消息面没有完全落定，然后整个盘内有一些高位的板块之前持续没有掉落下来的时候，那这个时候我们指望大盘再形成摧枯拉朽式的上涨，估计还是很难。但是目前从盘口上来看，它已经具备了这种一波摧枯拉朽式反弹的这种基础。再次，虽然说最近行情我们看到它相对来说低迷，但是大盘一直维持着一种强而不倒的态势。最近大盘其实指数没什么大的风险，各大指数现在都相对来说这段时间都走得比较稳，顶多就是个箱体震荡。在这种大盘持续低迷的情况之下，成交量不多，成交量不多的话，流动性缺失，流动性缺失的情况下，它会导致很多的股票失血啊，因为股票玩来玩去，最终玩的它就是一场资金的一个接力的游戏。由于在这个位置很多的板块和很多的个股，它没有资金持续的去托举，所以导致它不断的崩塌。所以在这个阶段，我们一定要小心谨慎。谨慎的原因不是去谨慎大盘大跌到3000点、2800、2700这种概率不大，而谨慎的是尽量的不要买到那些可能会缺乏流动性的板块和个股。因为现在的大盘大的风险不是在指数层面上，而是在单一的个股上面，这是大家一定要小心的一个地方。所以人家有一句话叫涨时重视，跌时重质，原因就在这里。它的隐喻是什么呢？就涨的过程中我们要更加注意趋势，因为上涨的时候它的大的趋势形成，市场钱多，所以它有这种大家都在抢筹码、击鼓传花的这种游戏，所以涨的时候要注重趋势。那跌的时候它的隐喻就是要重质，就是我们一定要注重上市公司质量的选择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最近我们跟大家讲，尽量待在一些像金融板块呀、消费板块呀、科技板块的龙头里面，因为这些板块不管它再怎么难，它不会因为大的流动性的缺乏而掉到大坑里面。毕竟这些板块前期已经跌得已经很深很透。那今天我们就跟大家来盘点一下，这个最近的盘口下面啊，跌到这种位置之后，哪些地方可能是属于流动性比较好的地方，哪些地方可能将会失去流动性。盘点4个机会和4个风险啊。最强赛道 F4 跌出了机会，通过昨天的盘口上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半导、芯片、军工、锂电，很平常的时候都是单独的，但是在这2天的盘口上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之前的这些比较强的 F4 赛道，出现了集体这种止跌企稳，说明这种地方它的价值已经得到市场资金的认可了。同时要回避一下钢铁、煤炭、有色、地产之类的一个风险啊，因为它们本身的涨幅已经过大了，所以资金随时因为一些利空或者获利盘的一个撤退的话，随时可能会把大家栽到坑里啊。我们先来看看吧，以半导、芯片、军工和新能源为主的这些板块，之前大家知道啊，对于这几个板块来讲呢，之前我们持续跟大家讲的都是看空的态度，但是最近大家可以欣喜的发现，我们不再看空这些板块了。因为确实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比如说我们以新能源为例啊，新能源这个板块比较特殊，之前呢我们对它的一个态度一直都是空头思维，就是只要是每一次跌下来之后，我们就跟他讲啊，位置不对啊，空有价值，位置不对。但是新能源经过了连续3轮、4轮那个报酬之后，从空间上面它已经砸出了30%的距离，成交量上面逐渐的量能在萎缩，说明它整个的卖盘和卖压已经接近一个极限了， K 线图上调整的空间也到了。另外从指标上来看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新能源已即将形成底部的新的一轮这个金叉，尽管说比起前期的上涨来讲，它的下跌还是属于不是那么透的情况下，但不可否认的是，新能源每一次在底部一旦形成这种大级别的金叉，那么它这种波段行情多多少少我们还是能看得到的，那这一次也不例外啊。所以这一次即将金叉过去之后，而且它是这个超卖区域出现的金叉，那么随时可能会产生一个波段行情。新能源这种位置，杜哥宣布啊，不再看空，它会有一个大概10%左右的反弹的机会，让我们去抓一抓啊。同时呢，再来讲一讲军工吧。军工的话呢，之前大家也可能持续听我们的这个视频，大家可能看得到啊。我一直对于军工这个板块持续的是看空的态势，包括有俄乌局势的这种影响，我们依然还是看空。很简单，因为股票是个差价游戏，之前不管你俄乌局势演绎的有多么的热烈，但是它终究没有这个差价。但是经过1轮、2轮、3轮那个下跌之后，军工还是 K 线图上的空间跌出来了。同时 K 线图上军工板块我们可以看到啊，每次几乎它的成交量只要是能够达到50亿附近的这种成交量啊，基本上
我们可以看到军工板块大的一个反弹就到了这个地方，视为那么跌深跌透的这种地方，所以很容易产生结构性的反弹。所以军工在这个地方也不例外，即将会产生新的一轮反弹。指标上面啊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底背离的这个虽然价格持续在创新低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指标是持续在抬高的啊。所以这种底背离之下，军工也很可能在这个地方产生一轮结构性的反弹，10%左右，抓住啊。所以你看，行情虽然在震荡，但是总结下来，我们看这种主流的板块，由于说它又跌深了，又跌透了，所以那么在这种位置下手的话，我们的机会就要大于风险了啊。所以涨和跌之间啊，它随时在轮换的状态。对于包括指数也是一样，是吧？你看到了这种位置之后，基本上底背离已经非常清晰了啊。它的上涨的概念可能比下跌的概念要大得多得多。不管是从创业板啊、科创板啊这种地方来揭示出来的它的整个的一个操盘逻辑啊，所以熬住吧。这个虽然说这种底部震荡让人很难受，但毕竟还是有一些大的这种机会可以去抓取啊。风险板块我们就不讲了，因为最近持续在涨啊，大家也知道啊，尽量在板块的轮动过程中，我们寻找一些差价游戏吧。其他的一些还有更精彩的一些行业和板块逻辑，我们在下午的过程中接着来分享。总结3句话吧 ：A 股没事儿，整体上来说在筑底，然后进行一个震荡盘升结构的铸就啊。板块上面呢，不要乱选。尽量不要去碰题材概念股，然后强求赚了几个点，最后被抬到高位。尽量呢还是围绕着这些优质的赛道、有价值的赛道、位置低的比较有优势的地方。那么这种地方它很容易形成资金抱团，上演一波逆袭大涨的好戏。所以尽量待在这些板块啊。行了，下午见，别忘了随时点个赞。